两大修仙宗门碰撞，翟一营成李卓阳一剑横渡星河，到底有多让人期待？最近喜欢看玄幻修仙剧的朋友真的有福了，因为一部新剧已经悄悄引起了不少观众的期待，那就是由翟一营和李卓阳主演的奇幻修仙题材作品《一剑横渡星河》。翟一营搭档李卓阳，这个组合是不是已经让你开始期待了？尤其是看到这部剧的设定之后，更是让人忍不住想问一句：什么时候才能正式播出啊？别急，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这部目前备受期待的《一剑横渡星河》。如果你喜欢修仙、奇幻、宗门、少年成长，还有男女主之间充满宿命感的故事，那么这部剧很可能就是你接下来要追的作品。首先来说说这部剧最吸引人的地方，不是单纯的甜宠，也不是普通的古装爱情，它最大的看点之一就是两个修仙宗门，以及围绕宗门展开的一系列故事。两个宗门，两种修炼体系，两群性格完全不同的弟子，当他们因为各种机缘开始产生交集之后，真正精彩的故事也就正式开始了。大家想象一下，一边是守护宗门传统、讲究规矩和传承的修仙势力，另一边则可能拥有完全不同的修炼理念和行事方式。年轻弟子们原本各自生活在自己的世界里，但是随着剧情发展，他们不得不面对彼此，从最开始的陌生到互相试探，从彼此不服到逐渐理解，再到最后共同面对更大的危机。这种设定对于喜欢修仙题材的观众来说，真的很有吸引力。而这时候，翟一营和李卓阳饰演的角色就更加让人期待了。翟一营这一次进入奇幻修仙世界，可以说是非常值得关注。过去大家看到他的时候，可能更多关注的是他在短剧中的情感表现。但是这一次，如果真正进入修仙世界，他需要面对的就不仅仅是感情戏，还有身份、成长、修炼以及人物命运上的变化。尤其是修仙剧最重要的一点，那就是角色必须有成长感，不能一开始就什么都会，也不能永远依靠别人保护。观众真正喜欢看的是一个角色从青涩走向成熟的过程。而翟一营饰演的角色究竟会经历怎样的成长，也成为这部剧值得期待的一大原因。另一边，李卓阳同样是这部剧的重要看点。当两个年轻演员进入修仙世界之后，他们之间会产生什么样的化学反应？这才是很多观众最想知道的事情。是欢喜冤家？是互相看不顺眼？还是从最开始的互相试探，慢慢变成可以把后背交给对方的伙伴？如果剧情真的按照这种路线展开，那观众可就真的要磕起来了。尤其是在修仙题材里面，男女主之间的关系往往不是简单的甜，他们可能会一起经历危险，一起面对宗门之间的冲突，甚至还可能因为各自背负的使命而产生误会。这种剧情最大的魅力就是一个字：虐。但虐完之后再甜才是真的香。所以大家现在是不是已经开始期待翟一营和李卓阳的对手戏了？当然，一剑横渡星河真正值得期待的还不只是男女主，而是两个修仙宗门之间的世界观。因为只要宗门设定做得足够完整，这部剧的故事空间就会非常大。每一个宗门都有自己的长老，都有自己的核心弟子，都有属于自己的修炼方法，甚至每一个弟子都可能有属于自己的故事。这就意味着，这部剧并不只是男女主谈恋爱，而是一个完整的修仙世界。今天你看到的是两个弟子之间的比试，明天可能就是两个宗门之间的较量，再往后甚至可能牵扯出更大的秘密。而这类剧情也是最容易让观众产生追剧欲望的，因为你永远不知道下一集会发生什么。尤其是两个宗门的年轻弟子逐渐走到一起之后，他们之间究竟是竞争关系还是合作关系？他们会不会因为长辈之间的恩怨而产生冲突？他们又会不会在经历真正的危险之后，发现原来自己一直误会了对方？这些问题都足够成为剧情的悬念。而且从剧名一剑横渡星河来看，光是这个名字就非常有修仙大片的感觉。一剑横渡星河，是不是光听名字就已经开始脑补画面了？漫天星光，长剑出鞘，
少年少女御剑而行，群山之间云雾缭绕，宗门大殿庄严肃穆，再配上奇幻世界里的法术、灵力和战斗场面，如果后期特效和动作设计能够跟上，那么视觉效果还是非常值得期待的。尤其是翟艺莹和李卓阳这样的年轻演员，如果能够把人物的少年感、成长感以及修仙者身上的清冷感表现出来，真的会非常适合这种题材。而观众最期待的，当然还是他们之间的 CP 感。毕竟一部修仙剧，如果男女主没有火花，那真的会少很多乐趣。大家想象一下，第一次见面的时候，两个人可能互相不服，一个觉得对方太骄傲，另一个觉得对方太莽撞，结果后来因为任务不得不一起行动，一路上吵吵闹闹，遇到危险的时候却又第一时间保护对方，嘴上说着不在乎，身体却比谁都诚实。这种剧情是不是已经有画面感了？而且修仙题材最容易出现一个经典名场面，那就是英雄救美和反向救援。可能某一场大战中，翟艺莹饰演的角色陷入危险，所有人都以为他已经没有办法脱身，结果李卓阳饰演的角色突然出现，一剑破局。那一刻，观众估计直接就要尖叫了。当然，也可能反过来，李卓阳的角色遇到危险，翟艺莹直接站出来，告诉他：“你退后，这一战我来。”如果真的有这种名场面，那不得直接冲上热搜。所以说，一剑横渡星河最大的期待感，其实就在于它有很多可以展开的空间。修仙世界，两个宗门，年轻弟子，成长线，战斗线，感情线，再加上翟艺莹和李卓阳这对主演，只要剧情节奏控制得好，这种题材真的很容易让观众一集接一集停不下来。不过，现在大家最关心的问题还是，到底什么时候播？目前观众对于这部剧的期待值已经慢慢起来了，尤其是喜欢翟艺莹的粉丝肯定已经开始催了，还有喜欢李卓阳的观众也想赶紧看到他进入修仙世界之后会是什么样子。毕竟古装、奇幻、修仙这种题材对于演员来说也是一次新的挑战，角色能不能立住， CP 有没有感觉，打戏够不够精彩，服化道能不能撑起世界观，这些都要等作品真正和大家见面之后才能知道。但至少从题材方向来看，一剑横渡星河确实很容易让人产生期待，特别是对于喜欢年轻演员搭档修仙题材的观众来说，这部剧真的值得先放进自己的待播清单。而且最有意思的是，很多修仙剧前期看起来只是两个宗门之间的年轻弟子竞争，到了后面才会发现，真正的大局早就已经开始布局了。他们看到的可能只是表面上的宗门冲突，真正隐藏在背后的却可能是一段更大的秘密。也许是上一代人的恩怨，也许是某个失落的传承，也许是整个修仙世界即将面对的危机，而年轻一代最终必须站出来。这也是修仙故事最经典，同时也最容易打动观众的地方。从懵懂少年到独当一面，从只想着保护自己到愿意为了伙伴、宗门甚至整个世界承担责任。如果一剑横渡星河能够把这种成长线做好，那么它就不只是简单的奇幻爱情剧，而是一部真正有少年热血感的修仙故事。所以问题来了，你们期待翟艺莹和李卓阳的这次合作吗？你们更期待他们之间的感情线，还是更期待两个修仙宗门之间的大战？如果只能选一个，你会选择甜甜的 CP 互动，还是燃到爆炸的修仙打戏？评论区告诉我，也别忘了告诉大家，你们给翟艺莹和李卓阳这对组合打几分？如果一剑横渡星河真的正式定档，你们会第一时间追吗？喜欢翟艺莹的朋友记得点个赞，喜欢李卓阳的朋友也别忘了订阅。后面如果这部剧有新的定档消息、角色消息或者更多精彩动态，我们继续第一时间聊。毕竟修仙剧最怕什么？不是没有好看的剧情，而是好不容易等到了却还没播。所以现在先把期待值拉满。翟艺莹成李卓阳，两个修仙宗门，一群年轻弟子，一段未知的星河之旅。一剑横渡星河，你准备好了吗？我们评论区见。